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在节目中我们经常触及到，借助《封神演义》，我们触及到比较，有人说是道家的也好，有人说是佛家的也好。我个人声明啊，咱们就是对于我来讲都是朴素的，最朴素的认识，《封神演义》是个故事，啊，咱也没听说过谁照着《封神演义》。在哪家白云观里头？北京的白云观里头，他们学《封神演义》应该没有吧？对吧？武当山、五台山学看《封神演义》应该也没有，人家有人家自己的经文，所以我们就是聊天儿。里面触及到神佛道的东西，我个人也完全站在我个人的朴素的概念上，是跟大家分享的。《封神演义》对朋友们看起来就是一个神话故事，那对于我来讲，是在神话故事的背景之下，咱看这神话是不是真的？其实就这么点事儿，这其中可谈不上修炼的，但是里面包括着里面修炼的背后的个人的因素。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我个人的理解多少是在这里头。那你说太极两仪四这个四象？八卦88-64卦，我一点都没看过，啊，一卦我也读，我连这个八卦我都读不出来，我不开玩笑，八卦我都读不出来，所以根本没有任何这个那个的，这里头根本不存在。当然也有朋友提到说，涛哥你净说那意思预言呀、预测呀、预测什么那个，到时候兑现不兑现的那事儿不好办。就我个人来讲。人的存在就是一个过程，就我个人来讲，我个人的存在同样就是个过程。在《封神演义》里，《封神演义》里面，二郎神是他们是七个肉身修成的佛，修成神了。那七个等事儿干完了，拍拍手走了，啊，拍拍手走了，啥意思呢？他们在人间的时候非常的辉煌。但辉煌对于他们来讲是不存在和没有用的，啊，没有用的，根本就谈不上对与错。昨天在香港的大学里，把天灭中共全党死精光就贴在地上踩了，当然也把习近平的像给放底下了。那是学生，那是大学生。这是我个人的理解了，所以在这个背景之下，你看到的故事，在人间显现的故事，就是何为善，何为恶。网上有篇报道文章，题目这么说的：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昨天在星期，应该是星期三中午到下午的时候，美国的参众两院的外交委员会同时通过。我看到后来的评价呢，说参议院呢是全票通过外交委员会，那他的接下来的时间，因为他这个星期完了就休会了，休会之后下个月才开始再重新复会，下个月复会的时候，他们会最快时间去讨论，要送交众议院投票，众议院要讨论然后投票，因为参议院、众议院在有关该法案本身上。他们做了大幅度调整，而调整的本身针对迫害香港人权、法治、自由与权利和人性的官员，做出了非常直接、更加辛辣的制裁，相当严厉。凡是参与滥捕、酷刑、这个滥权、这个虐待、伤侵害到。国际人权规章所规定的任何人的基本权利的，都将遭到具体人、具体事情的制裁，直接联系到他们直系亲属。它意味着什么？在香港街头，警察的任何一个警察的滥暴，美国政府会借助他所有能够拿到的资料，找出这个人，人肉搜索，找出这个人。这个人就没有可能进入美国，
如果他在美国有房子，对不对？美国有房子会可能冻结。我跟你说个具体的例子，新界北区的这个总警司是个英国人，警察一堆警察去侮辱一个男人，去侮辱一个保护孩子成员的这么一个上了年龄的男人，踢他。他作为这些成员，他们都穿上黄马甲，表示他们的身份。警察知道，但还是给他拖到小巷里去打。这个英国人在记者会上被人们问到的时候，他说：“我看不清楚，你也没有能力，你也不能说他一定是个人，他可能是人，也可能是个就是个东西。”所以后来网上骂他说：“你是个白东西。”骂他是个白东西，这就是一个，因为你骂人家是个黄东西嘛。就这个人他是英国人，如果他现在在美国有房产，在美国这个他的银行账号当中有钱，被打的那个人他今天在考虑是否有司法程序，只要一提出证据，美国如果这条法律通过的话，他在这个英国人在美国的所有资产都可能被冻结。而被打的那个人如果在美国法院按照这条法律告到法院去，那个房子很可能属于被打的人。没有人这么做过，这个法律还没有成型。如果法律成型的话，按照我都可以想到会走到这一步。也就是说，一旦这条法律通行，今天在香港遭受警察滥暴侮辱、遭受林郑月娥侮辱的人，都可能有机会以这条法律为根本，告到美国法院，拿掉他们的财产，作为赔偿。警察也好，今天的这个香港政府官员也好，都是为了利益而存在的下贱者，打击他的利益所在。比他离婚都痛苦。嘿，这就是今天我们说的相生相克的道理，报应来的贼快。所以他现在的程序就是完全通过了，但众议院跟参议院在修改条文当中中间有些差距，将在下个月移交到众议院里面。众议院会把最终的这些差距呢，在众议院讨论之后重新弥合成一条法律，在众议院投票，众议院投票通过之后由参议院投票，如果两院的投票数据超过了他所有议员人数的三分之二，这条法律自然成型，不需要总统签字啊，不需要总统签字。如果只是简单的过了半数，他需要总统签字，基本就是这么个程序。而外交委员会呢，同一天通过了该条法律呢，应该讲对中共、对港府打击巨大。史密斯，共和党的众议院议员说，众议院全体表决将在十月份，很可能是在10月14号，哥伦布日之后。那他是主要的提出者之一，而《经济学人》杂志认为，该法案会在今年年底之前成为真正的法律。那港澳办即刻发表声明，粗暴干涉中国内政，严重践踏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什么叫粗暴干涉内政？这句话的邪恶在哪儿？在警察的具体的做法中，很多涉案的警察故意侮辱女孩子，不止一个女孩子在他们被抓到警署之后被扒光了衣服，被要求脱光衣服，做出某些动作，那些最小的只有十几岁。什么叫粗暴干涉内政？他的意思，港澳办发言人的意思，他们家的老公、他们家的老爹任意强奸他们家的子女，那是他们家的事儿，外人不得干涉。在近期的时间里，香港频频死人，每天都死人，所
所以很多人，很多港人认为是被香港政府、被香港警察杀了，是不是香港警察还是中共的军人，我们不知道，但以秘密的手段做出来的。这是前后的故事是这样，他却说叫颠倒黑白。对呀，今天黑社会全穿白衣服，今天警察全都是黑社会。该法案是六月中旬由共和党议员史密斯和参议员卢比奥分别在两院提出，希望修改1992年通过的香港政策法。香港政策法就是特殊政策了，所以主要是独，现在的意义是独立关税区。如果一旦通过的话，作为这个美国的国务院每年要向这个国会证明，它现在不叫这个报告，报告是可执行和不可执行，而它现在这个词儿，在法案这个词儿是国务院的国务卿要向国会提交证明证据，证明香港政府中共官员切实即执行了按照基本法和中英联合声明在兑现的对待香港的一切。所以证明的意思就是说，如果美国国务卿证明不了今天香港政府跟中共政权在切实按照基本法执行的话，只要他证明不了，那香港政策法将被终止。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